早寒有怀，孟浩然。木落雁南渡，北风江上寒。我家湘水曲，遥隔楚云端。乡泪客中尽，孤帆天际看。迷津欲有问，平海夕漫漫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树叶飘落，大雁飞向南方，北风萧瑟，江上分外寒冷。我家就在湾区的湘水边，远隔楚地，天地云海茫茫。思乡的眼泪在异乡流尽，遥看天边的归来孤帆。烽烟迷离，渡口又在何处？茫茫江水在夕阳下荡漾。再读一遍：早寒有怀，木落雁南渡，北风江上寒。我家湘水曲，遥隔楚云端。乡泪客中尽，孤帆天际看。迷津欲有问，平海夕漫漫。